其实一期稍微逛一下就好，主要还是2期。今天人有够少的。哦，药店搬来这里了。柜位完全就是大搬风啊！这是之前我认识的广场，这都是我认识的。稍微绕一下吧。没钱的做法 ，Go Window Shopping。Coach 包吗？Coach 包。稍微看一下，现在的位置在这个位置，可以说是距离摩天轮越来越远。这样子的话，要怎么走？绕一个 S 好了。这里。南2口在这里。先去南1口，再绕回去一个 S 型。三井アウトレットパークへお越しくださいまして誠にありがとう
皆様のご理解とご協力をお願い申し上げます。この後も引き続き、三井チョコレートパークにて楽しいひとときをどうぞゆっくりとお過ごしくださいませ。はい。南边的南二，哦，这个厉害。是纺织机 ，Singer， 超强。摩天轮的 sample 有把它做出来，走去看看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哦，这日本地图。想一下哦。是什么？我就知道这个可以移动，那就差不多先来个东京。第一题是东京啊，第二题，日本国旗是由哪2个颜色所组成的？答案是红白。Okinawa 冲绳在这里，然后这是四国，九州、本州、四国，然后北海道。北海道。脚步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哦，它有音乐，站久一点。再一个。这个地方还蛮好玩的。日本旅游的第一站是在假日才会有吧？Fujiyama Eki。哦，第一题，还没有是第4题。看烟火可以，穿浴衣可以，逛夜市。2堆雪人。Fujiyama 大好き。是面具。它封起来的意思是不给你玩的意思，还是假日才能玩？
这也可以玩。哦，哦，可以耶，好像不错，好像都可以玩。巧虎环游世界，哦，想到了，台南三井奥莱是美国，这边的话是日本。环游世界风。就是第一题真的不见了啦，第一题跑到哪里去了？没有，他跟我做，他。卡塔。3根烟囱，中火嘛。卡邦，接下来应该就是对金光堂实际。奇怪，2期扩建在哪里？这里是南一区。摩天轮。久违的摩天轮，G-Shock。哦，冰宫有了，Snow Town。哦，好高爆了。也不知道有没有涨价涨价了。
对，涨价了。但是车厢变多了。随便吧，都来了，那就走上去吧。出口跟入口。好，从这边。逃，手逃，手逃，这里我手逃，手逃。我只是走上来，我没有要玩。这就是我的巧思。知道，我感觉。换百超级。我要当现实小孩。